刚才是把翻译的经过的历史啊，大概约略的已经说过了，接下去是要解释经文了啊，就是第一是题目，第二名义词，第三就是讲经文啊。这一部《大佛顶说楞严经》全文有10卷，6万多字。这部经它的体例啊，跟普通一般的经文有一点不大一样。十卷经文文字那么多，没有分屏，没有章段，是啊，长形的一段这个文字啊，一直从如是我闻到信受奉行啊。那么不像其他的大部经，差不多都有分屏，例如《法华经》7卷呢、6万9千多字，它分28屏；《华严经》80卷有39屏，就是比较小部头一点的，像《维摩经》也有分屏，啊，《地藏经》也有分屏。可是现在这一部经10卷文字那么多，没有分屏，因此啊，解释这种经文必定要有科判，不分科，这个文字那么长，段落没有办法分清楚。现在我们讲的这个所依的科判呢、现在我是根据太虚大师的楞严经研究里面的科判，把它汇合在经文里面呢，来做帮助的解释，等于是分段。所以这部经的现在我们看的经文的科判，是完全根据太虚大师的说楞严经研究。他在研究之前有摄论，这在上次讲过了啊。那么摄论是只是以论文的题材啊，说明全经的这个要义，没有详细解释文字。而在研究的时候啊，他把摄论汇合在经文里面做解释，那么同时他顺着经文呢、有科判，他这个科只是大部分都是只是提大科而已，小的小这个子科呀比较少。那么他这个科判呢，他的好处以我个人的经验觉得，他这个科判不会被其他的这个教下的某一宗的这个制度里面呢所范围住，不会被宗派的内涵的这个教义所范围住，讲起来啊会比较方便一点啊。那么因此之故，我就完全用太虚大师的科判，而经文全文它分为3科，不过这个无论哪一部注解都是一样的，就是经分三份呢、普通一般就是第一是序分，序头的序，序分；第二是正中分；第三流通分。现在这一部经，我们现在用的太虚大师的科判，名字少少不大一样。第一的序分呢，它叫做经序分，书本上有啊。第一的序分夹字下第一，经序分。就是这个经的序分啊，这个上面那个经字等于是注言，说这个序分就是这部经的序分。那么然后第二的正中分呢、它就叫做经中分啊，这个正中分就在第4页啊，第4页夹字下第二，经中分啊，经中分普通一般就叫做正中分。
这里叫做金中分呢、啊，就是这一部经的正中分，这一部经的正中分，所以叫做金中分。后边流通啊，是在第十卷啊，我们这个课本里面是有的啦。最后啊，有经一分，一利益的一，经一分，那就是平常说的流通分。啊，它是加之下第三经义分，就在最后啊，那是经义分全经的利益啊，就是流通分。经分三分呢、啊，最早提倡的是东晋时代的道安法师弥天释道安，道安法师啊，在中国历史上，在东晋时代。晋朝三国以后就两晋呢、啊、西晋以后东晋啊，东晋时代出来一位很了不起的大法师，名字叫做道安法师，就是道安啊，那么有名的弥天释道安。为什么称为弥天释道安呢？弥，阿弥陀佛那个弥啊，满满的意思。因为当时啊，在长沙有一位名士啊，书读的很多啊，那等于是当时的博士了。他很会辩论啊，他喜欢啊，他一开口辩就要辩赢人家，因此他自己建立一个绰号啊。叫做习卓池，他跟人家辩论啊，他专门学习啊，研究人家嘴巴一张开他就把他的牙齿戳下来，习卓池、啊、表示他的学问好啊、哦、你凡是要跟他辩论的，你嘴巴一张开他就把你的牙齿戳下来了，这是一种比方了，不是真的那么严重，那只是说他有这个能力，他的学问好，你嘴巴一张开要跟他辩论，你都会辩输，不会赢的。那么因此他们两个人见面啊、嗯，道安法师跟习卓池这两个人第一次见面了、啊、习卓池很自负，觉得我是了不起的，我的学问没有人能跟我比啊。他自我介绍的时候就说，四海习卓池，你认识我吗？我就是四海习卓池，我专门啄人家的牙齿的。道安法师一听说弥天释道安，我是弥天释道安，四海都在弥天之下，我盖过你呀、啊、我的牙齿你不但啄不掉，你的牙齿要给我啄下来。他们两个人这一个对话，后来成个名对啊，四海习卓池，弥天释道安，这个弥天释道安的这个的号啊，就从这个地方来的。道安法师对中国佛教的贡献太大了。第一啊，在东晋之前，道安法师没出现之前啊，所有翻译的佛经，往往那些翻译家没有签名，不知道是谁翻译的。现在中文的大藏经里面还有很多失译人名，失掉翻译的人的名字，失译人名，但是经录里面有复东锦录，或者是复后汉录啊，或复某某录，这样有很多这种经文呢 这类经就是因为当时翻译的人呢、啊、翻译好了没有签上名字，久了不晓得他是谁。因此啊，道安法师提倡说，凡是翻译佛经啊，必定要签上主译的人的名字，才不会使后代的人不晓得这是谁翻译的，没有人负责，使人难以相信。所以从此之后，从弥天释道安之后啊，凡是翻译佛经都有名字啊。所以东晋以后翻译佛经的差不多每一部经都有翻译的人的名字啊，
不会不知道这一部经是谁翻译，这是道安法师提倡，否则不会有这么好的记载，经文里面都有签名啊，是谁翻译，这是第一。而在道安法师之前已经有人在讲经啊，按照佛法翻译过来的佛经在讲，可是在那个时候的讲经啊，只是顺着文字消文而已啊，没有分章分段，更是没有分科了。而道安法师讲经啊，他就分科，这个一部经里面分三份，序份、正中份、流通份，这三份就是道安法师定下来的，道安法师定下来的。那道安法师定下这个经分三份的科判啊，在当时一般的人不大能接受，他觉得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啊，人家都没有这样嘛，以前都是顺着文字解释就好了，你还要分三份啊、嗯？可是他这个提倡刚出来，有人翻译这个在印度清光菩萨所著的佛地经论，有一部经叫做佛地经，就是成佛以后在佛的境界他的情况如何啊？这部经叫做佛地经，印度有一位菩萨叫做清光，清气的清，光明的光，清光菩萨注解佛地经叫做佛地经论。那么就在道安法师提倡这个话之的时候，那么翻译出一部清光菩萨所著的佛地经论。这个佛地经论里面呢，就说佛经有三份，佛经有三份，名称不一样啊。第一叫做教起因缘份，教起因缘份；第二叫做圣教所说份啊。第三叫做信受奉行，依教奉行分，依教奉行分。第一的教起因缘分呢，就是道安法师的序分啊。教起因缘不是指这部经的这个教典升起的因缘，那不就是序吗？所以序分就是清光菩萨佛地经论的教起因缘分。第二的正宗分呢，就是圣教所说分。正宗不就是佛是大圣人，他所说的言教主要的重点在这里，所以叫做圣教所说分。而道安法师叫做正宗分，为这部经的正宗，真正的宗旨在这里。第三的流通分呢，它叫做依教奉行分。每一部经到了最后就是信受奉行吗？那就是听了之后啊，依照经文所说的道理去做，叫做依教奉行分。哦，这个清光菩萨的这一部论翻译过来之后啊，证明道安法师所定的经分三份啊完全正确，而且论还没有到他就已经先提倡了，先说清楚了，可见他有先见之明啊，说道安法师有先见之明，这是一个。还有一个，提倡出家人呢，要跟佛姓，释迦牟尼佛的释啊，跟佛姓。你知道道安法师之前，一般出家人他是跟谁姓？你知道吗？道安法师之前的出家人呢，跟师父姓。他师父姓什么，弟子就跟着姓什么。例如啊，支罗迦谦、支量、支谦，这都是跟师父姓的。他师父姓支，所以弟子跟着也就姓支了。出了家还要改姓呢，改跟师父相同的姓。师父姓竺，天竺的竺啊，那么弟子也跟着姓竺了，像竺法父、竺道生。道安法师之前。